Hello， 兄弟们，大家好，我是 Sam 老师。对，那又来到换我来代班这一个环节，我来到了第2集。那上一集是我的处女秀，那无意间发现的就是，好像观看人数其实跟我预想中差蛮多的，就是蛮多人看的，就可能是因为流量密码吧，就是有了我们的女嘉宾，所以某方面蛮开心，但也觉得蛮难过，可能不是我，所以我后来掌握这个流量密码，所以今天我们来邀请到我们的 Luna。OK， 来欢迎我们的 Luna。你好，我是 Luna。今天我们要讲的主题是什么？就是叫做晕船。因为其实很多男生都来找我们咨询，或者是在后台去问说，我喜欢我自己喜欢的女生，然后结果后续就是后面没办法在一起了，但我现在很难受，我不知道到底该怎么办。所以他第一个很多人会问说，究竟怎么会晕船？然后还有我该如何去解决晕船这个状况？还有那女生跟男生的晕船到底有什么不同？所以蛮多兄弟们想了解这一块的，所以我们想说等一下会问一下你，究竟晕船男生跟女生有什么不一样，好不好？好。那我这边问一下 Luna， 你过往有晕船的经验吗？有啊，大家都有吧。哎呦，那就蛮好奇了哦。那你过往晕船的经验是什么呢？就是头晕啊，然后想吐，然后我想要吹吹风这样子。你这个状况应该是真的晕船吧？就是还也想要到陆地上走一走，然后还会有一阵子后遗症，是不是？没错。OK， 这个讲的蛮正确的，但好像也不是兄弟们想听的。那如果是真的在感情中的晕船，而不是真的在船上的晕船，那你过往的有什么样的就是比较印象深刻的经验吗？我一直去想那个人哦，然后可能他回我讯息的时候，我觉得很开心，心跳很快，但是又感觉又知道我不能马上回他，然后又知道自己好像有点太在意这个人了，然后但是又控制不住自己。哦，对，哇，我觉得女生跟男生不同真的吗？因为有个地方不同是，女生会知道我喜欢他，但我要克制我自己，不能那么快回他。但像我以前好了，我那时候比较就是没什么经验的时候，我遇到我喜欢女生回我也是很开心的。但是他没回我是痛苦的，没错。但他一回我就很开心，看我就要马上回他，我克制不住自己，但是我也没有想，就是有时候对我来讲，我觉得一看到喜欢女生，他一回我讯息，其实我就很快的回复。然后后来呢？那这个男生，就是我后面其实发现我自己有晕船的时候，对，我就会故意放慢速度，对，然后让自己专注在自己的事情，就是可能去忙工作啊，或者是跟朋友出去玩啊，跟自己说，其实不用这么在意一个人，对，其实自己一个人也可以过得很好，然后就会让自己比较专注，不要专注在这个男生身上，然后其实状况就会变得比较好，就会觉得好像也没有到。也不用一定要执着在这个男生身上那种感觉。对，但我觉得有一个部分我有听到的就是我发现我晕船，所以我要把自己焦点拉开，就是不要执着于在这段感情上。对。可是好奇问一个，就是既然我喜欢他，为何我还要把我的焦点拉开呢？因为我觉得当你在追一个东西的时候，其实同时就在证明你其实没有得到这个东西。这句话好像听起来蛮有道理的，但好像又是个废话。我刚刚听有道理，但本来就没获得啊。对，我就觉得，其实男生女生都很喜欢得到很难得到的东西，肯定的，对，大家都想要获得美好的。对，所以我其实也知道，就是男生心态上会想要去追女生的，没错。所以其实我不会想要在感情上就是花太多时间在感情上面嘛，我还是希望我自己的生活可以以自己为主，所以我不喜欢那种我被感情束缚，对， okay. 那种感觉，所以我还是会让自己
不要太陷进去吧。了解。然后我还是想要留一点时间过自己的生活跟做自己的事情。了解了解。我觉得会说出这样的一些话的，可能过往遇到一些故事是，可能过往我们被感情给束缚过，所以我们觉得感情好像可以获得某部分，但大部分都是限制居多。对，但我觉得可能是过往经验遇到了没有那么好的一个对象，但真正好的感情，我觉得就是我觉得它并不会限制我们自己。就像我之前有跟女生，就是很多人说过，就是一个好的感情其实是会滋润彼此的，而不是去给对方去做到负向的一个扣分。对，所以我认为啦，因为我刚刚听到的是，通常如果我喜欢对方，我应该是去追他，甚至因为如果对方也喜欢你，那这种情况下，你也会选择就是把这个状况抽离吗？对吧？因为可能我刚刚听到的是这个，就是如果对你喜欢他，我觉得也好，可是对方如果男生也喜欢你，那你会选择你刚刚的那样的行为吗？男生如果也喜欢我的话，我不会。对啊。所以通常在这个状况就是我喜欢他，但他好像专注点不在我身上。对 ，OK， 了解了解。所以这个其实就是晕船。那其实我自己也有这样的一个故事。这个故事蛮久以前的啦。那个因为我后面已经有已经后来能力起来之后，就比较少有这个状况。但我最让我说痛彻心扉吗？但我觉得就是那时候感受非常深的一个晕船经验是，好像大概23岁左右吧，我大学毕业了。那时候其实我也刚学这一块，就是接触这一块，因为我以前在感情中我追不到我自己喜欢的女生，但有女生喜欢我，但就是我喜欢我女生我不喜欢，所以我就想去解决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我做这方面的一个学习。然后那时候我遇到了一个女生，她是交友软体认识的，然后我觉得她笑起来甜甜的，我喜欢那种气质的女生，然后刚好就是聊着聊着，我觉得那女生其实也蛮会懂得去逗我开心的，所以后来很快的约出来。然后第一次我直接讲结果好了，反正就是我觉得那时候为什么会晕船，其实我觉得最大的状况是因为我自己可能那时候年轻气盛，然后所以比较好色吧。男生都这样，男生都这样。因为那时候我已经跟他就是做到的肢体接触已经有做到kiss 了，然后但是没有做最后一步。但我以前学错了，你知道，因为我之前在我有去外面学过很多的课程，但那时候我学到了一个大陆的课程，因为那个老师他跟我们讲说，因为看他就有结果，他跟我们讲一个观念叫做，男生只要就是跟女生发生关系之后，那个女生就是你的。所以那时候我看他有结果，他有讲这个，我脑袋可能有会是一张白纸，所以我做的就是干嘛？那真的吗？我就相信了，相信之后我就运用在这个我喜欢的女生身上。结果就是这个女生呢，就是因为我听到了，所以我脑袋想的是什么？我如果有下一步会更好。结果我做的太急了，做着之后就让女生觉得，我可能对她并不是真心的，所以她后来就离开。所以那时候的我觉得就是很痛苦，就是原本可以获得，感觉好像很有机会的，但最后没有失去了。所以那段时间的状况，真的每天。原本比如说我就骑机车会经过可能我过往跟她有一起约会的地方，然后或者是那个女生说喜欢看棒球，我喜欢看，我自己喜欢看篮球，但我就转电视转一转就看到棒球，对，然后或者是可能像一些可能有时候滑着手机滑着就很忍不住想看她的讯息，然后看她的 IG，对，甚至那时候最好笑的是那时候其实我手机其实现在没有这么忙，所以这讯息也不会很多，但只要一个讯息团跳出来，你就说这谁？然后想说好奇看是不是他，一拿起来看干广告，对，所以我就是这种很容易，要么是没食欲，要么睡不着，然后焦点全部在他身上，没错，所以但我也觉得蛮感谢这段经验的，因为也是这个的受伤，才让我知道说我不想再经历这样的一个状况，也让我意识到不足。所以即使那时候我很后悔，但我觉得也是因为他这一个人让我蜕变，完成了一个蜕变跟进步。对，所以这个是好我们的男生跟女生的一个约会的一个经验。对。那好奇问就是
那你觉得在女生中，女生她真的在你们在晕船的时候会有什么样的反应呢？什么样的反应吗？对，你是说给男生的反应吗？好，很好，我原本没有想问这一题的。好，那你既然讲了，那就来说说看吧，给男生会有什么反应？哇，我觉得就是会很顺着男生就是可能，你提到说，我喜欢很乖的女生，然后女生可能就说，是我平常也不爱喝酒啦，然后其实我都喜欢待在家里，对，然后其实也蛮喜欢看剧，一个人就是晚上就安安静静的也不错啊，这样子。没错就会变得很单纯，然后会很顺着他。我觉得对方喜欢什么样子，女生就会表现出其实我也可以当这种女生。那你有没有真的曾经面对到自己喜欢的男生的时候，因为我真的蛮喜欢他的，然后你有为他做过什么你曾经没做过的事情吗？可能我想一下好，这个是脱稿演出，所以这个给大家挖一下他的料，好不好？给我们 Luna 一点时间。其实如果喜欢上一个人的话，我可能好，如果我今天我其实是不太喜欢户外运动的人，没错。但是可能因为他喜欢户外运动，或者是他喜欢出去外面去海边，或者是去外面玩，对，然后我就会对这件事情特别有兴趣，对，或者是他喜欢穿什么样子的风格的衣服，然后我就会去买接近的衣服。OK， 很棒，这个是很好的女朋友啊！大家好好的关注一下 Luna。对，可惜我死会了。对，我觉得女生其实也蛮单纯的啊。对，就是男生知道对方喜欢什么样子的人，我们就会想要成为他喜欢的那样子的女生。对，那如果你真的原本你不喜欢，但你前面因为我晕船，我真的蛮喜欢这个男生，所以我做了那样的行为。但你会因为真的在一起之后，一段时间之后，又渐渐的变回我不太想做。就是我没有就有点懒，我不要。你会这样子吗？其实我不会耶，我是跟这个人越相处会越容易被影响的人，所以其实就是可能就是我可能跟谁亲近，他喜欢什么东西，我也会跟着他喜欢。然后可能他讲话的方式啊，或者是他的一些行为也会改变我。对，就是可是我是会学习比较好的那一面啦。我觉得只要你跟一个你在乎的人或是你喜欢的人在一起的话，你其实就会在他身上特别想要去做学习，或者是想要跟他做比较相同的事情，这样子。哇，真的是一个适合娶的女生。我觉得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欢迎在下面抖内，然后留下你的账号，有机会可以获得 Luna 的联络方式。会有吗？我觉得就是竞标，开玩笑的。好，对，那第二个就是刚才其实我原本想问的是，就是女生其实在晕船的时候会有什么样的反应？就是比如说不是对男生，而是对于自己，就是可能在我传讯息给你，但你确实喜欢我，但你会在手机面前怎么样吗？对，会耶，就是会打字嘛，然后打完之后删掉，然后再打然后再改一下，然后再传出去这样子。这男生也会啊，所以其实男生也会嘛，男生女生都一样，没有不同，都是人类。我以前也会，但以前最一开始没有受过伤的时候，就是傻傻的直接传出去，对。然后就后来受过伤之后，就开始我想要得到他，所以我要修饰一下，看我要怎么得到他。没错，懂。好，所以其实男生跟女生，我认为他的反应也都差不多啦，就是要么是会因为很在乎他，然后甚至他，因为我觉得晕船有一个最大的原因就是如果对方也喜欢你，其实不会晕船，没错。但就是我喜欢他，可是他却没有得到相对应的回馈跟反应的时候，这时候你才会觉得就是不平衡，这时候你才会非常的在乎这段关系。但在乎的原因是，原本你认为有一个对这段关系一个预期，但他没达到预期，所以这时候你会有这段一个失落感在这一块。对，所以我觉得晕船的这一部分是在男生女生都差不多的。那我想问一下，你觉得男生跟女生比起来，
哪一个比较容易晕船？这个问题我觉得蛮好的。这个问题男生跟女生，我觉得你说哪个容易晕船，我觉得他晕船的点都不同。怎么说？因为我讲说以男女晕船的比例来说好了，男生可能更容易晕船。真的吗？为什么？对，就是因为大部分男生的选择没有到非常的多，所以你想想看，女生要认识男生容易吗？容易，因为我只要玩个交友软体，我可能去个酒吧或夜店，是没错。然后我只要打扮得漂漂亮亮，其实男生都会来认识我。对，甚至我可能不去那些地方，我把我 IG 经营的美美的，所以这时候就也很多男生会来瞧我。对，但男生不同啊，你要认识一个女生，我可以不主动吗？不行，对，除非我是在电视荧幕上出现的那一些。不然很难不主动，没错。所以这时候男生的经验其实是比女生还要少非常多的。是没错。对，就好奇问一个露娜，你比如说你通常一个月好了，大概可以认识多少个男生？你是说如果没有玩交友软体的情况吗？都可以，都可以。通常其实我很少不到10个吧。不到10个，但是你都不主动的，对吧？完全不主动。好，你看不玩交友软体，所以不主动，我还可以认识到10个。但如果男生同样的基准底下，因为男生可能你看不玩交友软体，至少要认识女生怎么办？又不主动，超级难。除非是刚好可能我是在学校或者是公司里面，然后同事有一个新的女同事刚好分到我的同组，我再带她，我才有可能。所以，然后如果这个女生一进来，她有男朋友。或者是他长得不是我喜欢的类型，又或者他结婚了，所以这时候就又不是我要的选择，所以男生的基础是比女生少非常多的。对，所以这时候男生他如果遇到自己难得遇到自己喜欢女生的时候，他就会非常容易晕。对，玩个交友软体聊着聊着，结果那个什么，这个女生一开始好像觉得普普通通，但聊的时候感觉不错，然后甚至过往没有可能遇到相同的类似的女生给我到这样快乐的感受，或者是感觉被这样女生的需要，或者这女生主动找话题，然后这时候她快乐的感受的时候会觉得独一无二，所以男生就会觉得好开心哦，那这时候就想追她，可是如果到最后面这个女生就突然又没有可能原本很热烈，反应很热烈，但后来又觉得没什么感觉就离开了，这时候男生在前期晕船的几率非常高。对，所以但女生呢，我觉得女生晕船的在感情中比较偏后期。没错。对，就是一开始可能觉得还好，甚至你可能认识了那么多男生，然后很多男生追你都觉得其实也没有特别多的感觉，但你真的突然喜欢一个人了，然后这时候这个男生给你的感受不错，可是这时候你真的突然久的突然喜欢上一个人之后，后来又得不到这个男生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很痛苦。对，所以我觉得女生的晕船是在感情的后段，男生是属于在前段就很容易晕。那 Luna， 那你觉得你有没有特别的方法来应对或者是预防晕船呢？我其实一直在感情上都是比较强势的。看不出来耶，看不出来。真的吗？就是小白兔原来是大野狼。OK， 所以我会很想要掌控就是谈恋爱的速度。所以可能就是一个很简单的方式，就是可能男生会回我讯息嘛，然后可能他4个小时没有回我，对，然后我就会放5个小时再回他。然后不然就是他没有主动约我，我也不要主动约他，然后他没有主动密我，我就不要主动密他，这样子。对，就是很简单的方式，但是要让自己很确定说其实我是有价值的，我不一定要选这个男生。对，就是我觉得要很清楚的知道自己如果没有得到这个男生也没有关系。其实我就是一个其实就是一个人也可以过得好好的，然后我会比较喜欢就是可能多留一点时间给自己，对，然后出去走走啊，或者是看书啊，或者是工作，就是努力工作啊，或者是找朋友出去玩啊，都可以。对，我就觉得多留一点时间陪伴自己，然后还是就是因为我觉得如果今天我没有得到这个男生，然后我又因为晕船，然后又损失掉很多。对，我不想要这样子，所以
我如果在晕船的时候，我一定会提升自我，是一定要的啊，很好。对，我会让自己就是我会故意把自己打扮得很漂亮。故意打扮，对，就是应该是说，我会希望我自己还是维持一个很好的状态，然后尽量让自己有成长的机会，然后在这个过程中，我还是想要有学到新的东西。我觉得这个很好，这个我觉得就是男生可能很特别想听的，因为这是男生跟女生完全不同，所以很多女生就像把自己打扮得漂亮好了。男生这时候一晕船就产生一个叫颓废的状态，然后就是想说自己很痛苦，想让这个女生觉得我其实因为这段感情其实我很投入，然后他觉得可能女生会心疼他或心软，但其实女生看到都会反而变得更有罪恶感跟压力。对，我觉得女生还有一个她的行为非常好，就是我之前也看过一句话，就说你一昧的你如果一直执着在追一匹马，但你永远都追不到。对，但如果你把你的焦点回到你自己的，去把你自己这座山的草皮给养好，把这个树给弄得美美的，打扮得非常漂亮，你后来会发现的是，你不只是会吸引到一匹马，你会吸引到更多的选择，甚至你那一批原本在追逐的马，他自己也会过来。对，所以我觉得自我提升非常重要。但如果是我觉得你说怎么去预防晕船呢？我认为晕船基本上不可避免的，这是在每个人的人生中一定会经历的这件事情。对，但我觉得叫做怎么样去习惯，因为因为就像健身好了，难道我们真的有办法去健身的时候肌肉不痛吗？不可能。对，但为何到后面其实都一样会酸，但后面感受没那么深刻跟那么痛，最大的原因是因为你已经习惯了。对，所以很多人不要害怕晕船，就是直到你干嘛去渐渐的去习惯它，就是了解原来我去面对到这个会有什么样的感觉，这个是正常的，而不是让自己觉得说非常的特别非常的难受。对，那这是第一个叫做去习惯晕船，但不是叫你一辈子都去习惯。对，因为晕船最大的问题是你喜欢的却得不到。对，所以我觉得第二个部分是我们得去解决，就是我怎么去吸引力的这个问题，以及怎么去创造对方的一个需求，让对方的焦点放在你身上，而不是我们该如何去焦点去讨好对方。对，所以我觉得太多人焦点放错了，一直害怕自己晕船。你应该是要想办法让自己喜欢的人对你晕船。没错，对，所以在这部分反而是要去学提升你自己的情调，提升你的感情的能力跟情商。对，那这样子你才有办法让你喜欢的人也喜欢你。那最后我们这集晕船的来一个最后的总结好了。那晕船的部分，其实我认为男生跟女生其实状况都差不多，都一样。对，那怎么去？有说刚才我们说到的预防晕船，其实没办法预防，因为你唯独第一次任何事情做第一次都非常的深刻，没错。那你唯独就是让你去习惯跟经历这件事情，对，那你渐渐的就会就是习惯，觉得晕船的感受就是这样子。但第二步如何去解决晕船，就是真的想办法去提升你的能力。那如果你真的晕船好了，那没差，就像刚才露娜所说的。那如果真的这个状况很难受，对方也跟你的想要的目标跟结果不是真的想在一起的，那就把你的这份感情跟心意放回自己身上。不用，你原本可以爱别人，但别人可能现阶段没有想跟你有共同的目标，那就把这份爱好好的爱你自己。对，把你自己这座山给弄得更漂亮更优秀，而不是花若芬芳蝴蝶自然来。没错，对，自己自认自己的花是很好的，可是实际上怎么蝴蝶都没来？那这时候要想一件事是，那我们这朵花是真的是芬芳的吗？对，那如果不芬芳，那你要好好的去提升你自己，灌溉你自己，对，让自己真的变成一个朵真的很就是可以真的好闻的一朵花。那最后一个就是提升你自己的一个情商，提升你自己的一个吸引力，对，以及学会学会如何去了解女生，懂女生到底想什么。对，你要让她喜欢你，但如果你根本不知道她喜欢什么，甚至有一句话，我觉得一个最基本的点，叫做女生加入我们，其实是加入我们的一个生活，而不是说我学个聊天就 OK 了。
你聊天聊得再好，但你想想看，就是女生喜欢这个人，应该是说聊天好笑，说这句话的人是谁？对，没错。对，如果我说一个有撩人的话，但讲这句话的人是一个很普通，甚至连打扮自己都不会打扮自己，也不爱自己的男生，你会喜欢吗？不会，不会。所以我觉得要提升我们的本质，然后把你的生活真实的变成丰富的，对，然后女生呢才会想加入我们的一个生活。对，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主题。对，那我们的主题到这边，那之后有机会有其他的内容，希望大家也会一起来继续看。那今天的内容希望大家会喜欢。那我是盛老师，我是 Luna， 那下集再见，拜拜。拜拜。